民生方面的消息关心的是，嘉义地区最近一间新开的饭店，业者以松拿城市为概念，融入丰富的自然生态和在地化的意象，在后瓜松拿区搭着旋转木马和纯白教堂，提供新人办婚礼的所在。占地700平的豪华花园，以城市松拿作为设计的概念。松拿内底纯白色的教堂、浪漫的旋转木马，让人亲像来到澳洲。要结婚的新人伫遮举办美丽的豪华婚礼，为家己的终身大事留下上界美丽的回忆。这是嘉义市区今年6月份才开始营运的新饭店，业者特别融合丰富自然生态和在地化的生活景象，打造婚家地区相当罕这块的豪华婚礼场景，提供结婚的新人和别人无同款的选择。嘉义宽悦花园酒店为我们的新人打造一个梦幻的一个婚礼场地。不仅仅有非常美味的一个佳肴，你可以看到我身后还有这个旋转木马，还有我们的森林教堂。这也是我们在嘉义唯一有这么大的一个场地，可以提供新人在这里举办他一生当中最梦幻婚礼的一个场所。也希望更多新人可以到我们这个场地来，不论是旅游、住宿或者是用餐，都非常欢迎大家来给我们莅临指导。最近这几天开始有户外举办婚礼的风潮，举办婚礼的场地无亲像过去，只局限伫咧室内的宴会厅。真侪新人开始走向户外，业者看准市场需求，大手笔来打造占地高达700平的户外婚礼场地，让新人和家己的亲戚朋友做伙来享受着阳光和森林分多景的浪漫氛围，展开人生上界重要的一天。最新新闻由丁顺王小帅嘉义市采访报道。